大家好，我是芥黄半月宫斗鱼，我的体色以深蓝色身躯为主，鳞片排列细密，在光线下呈现沉稳的金属质感。最吸睛的是半月旗形完全展开时的芥黄色系尾鳍，颜色由内向外层层堆叠，带着微微的蓝绿放射线条，对比强烈却不刺眼。游动时，尾鳍像一把展开的扇面，气势完整，线条干净，整体风格兼具力量感与高级感，是属于一眼就能记住的芥黄色系半月宫斗鱼。